单拉完了之后，我要去把我的车给弄一下，我车有出问题了，一直在响，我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先去中货。我的车提出来之后没多久，其实它就一直有响声了，但是我一直没注重这个问题。家人们，你们听好，我这个车又开始响了，我不知道是哪里的问题。一直在响了很久了，我不知道哪里有问题，待会儿去找个地方去看一下。从这个路口右转进去就到中货的地方了。刚刚一个不小心就跑超过头了，现在又绕回来，前面这里就是中货的地方了。好，我真想扇自己两耳光。人家老板娘说叫我到那个路口的时候一定要慢一点，我开得太快了，又绕了3公里过来的。然后我拉的是多肉，他们现在在中货。这些多肉他们提前就准备好在这里等了，我来到这里就直接租车。对啊，我就是昭通的。趁现在中货的时间，我也想进来参观一下，因为这个多肉我特别的喜欢，主要是它特别的好养。我在家里的时候，我也是经常买这些植物来养。哇，这个植物怎么像动物的尾巴呀？这个东西，哎呦妈，这个是菌。哦，真的会扎手。二妹，你们看看这个是什么？仙人掌，然后它这个会结果子，然后老板娘说这个叫仙果，是不是？仙桃。然后他说这个可以吃了，摘一个下来尝一下。现在货已经种好了哈。哎呀，货种好了，天哪，这个天气热死人了哟！走了。种货的这条路还算好走啊，不然我一直担心的一个问题就是我这辆车到了路烂的地方它就会一直响。现在我已经到了卸货的地方了，就是这个门口了。这个多肉它就是吸到这里面的，它怕我。现在货全部卸完了，然后把车里打扫一下，因为刚刚拉这个多肉的时候泥巴比较多，还有这些废纸。哎呀，货卸完了，现在把车开出去，然后去找个地方看一下我车。10几公里的路程找到了这么一家，然后先把车开过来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我这个车啊跑在路上一直响，一直找不到问题，今天把它开过来了，找到原因了，就是这个走有上坡的时候它就靠在上面就会响，是不是？对。就上坡了整天，你看，找了很久的问题，今天找到了。他说这个就把它掰过去就好了哈。哎呦，吓死我了那天。你看这个问题不是很大，我就放心了，不然我跑在路上我都担心。